观世音菩萨圣号，然后之后我就有感受到，我不知道是神，因为我一直在拍打我，好像接受到我想要的那个意愿，所以我一直在那非常非常的感动这样子，谢谢观世音菩萨，我就感受到整个头一直摇晃，一直摇晃，晃得很厉害。 那现在觉得身体很舒服，头也不痛了。那在这里跟大家分享，谢谢大家，恭喜！很难得，因为我刚开刀完，所以身体蛮虚弱的。但是这次加持完会，这个很强的、很大的力量一直下来，一直下来，让我身体一直晃动。但还没有开始念那个嗡嘛呢叭咪吽的时候，我就已经有感觉到整个会场那种。 那个能量就一直下来，一直下来。我不会讲那种，就是有一种很大的加持力那一种，一直过来，从那个头顶一直下来这样子。
整个身体就开始晃动，那个腰很酸的，早那个前几天都腰很酸，然后身体都很不舒服，就很那个腰就很刺痛，这样腰痛，那个晃动，因为你身体很舒服的。对 ，OK， 恭喜，谢谢。是自然之三重的，那刚刚也是第一次来这边享受这个加持。那我刚开了脊椎，然后就突然间就有那个力量一直在往前这样推晃着我。就是你看到的那个对的部分。对，那我现在就觉得比较有那个有力量在身上，感恩。什么感觉？觉得观世菩萨给你什么的加持，有什么感觉吗？加持给我心情很快，心情很快，全身很放松，对不对？我也跟随观世菩萨的心情。因为忏悔的时候，眼泪就一直流下来，那身体就开始晃动，但不是很剧烈，但是它是不停的晃动，然后好像在帮我身体的一个调整。那感恩能够参加，那我很感恩这一次，因为有福报看到那个何德老人的广告，以及师姐大众的帮忙，也感恩上师，感恩诸佛菩萨。愿以此you